酸菜不用钱哈、哦。对、哎、对。哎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辣椒要钱吗？不用钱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我是 Toy， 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大五花的花园夜市，在我身后的呢，就是台南的花园夜市。今天要来带大家逛一下这个花园夜市，到底有没有比台北的夜市好吃 ？Let's go！ 来啊，这个什么善品香酥排骨看起来超脆、超香的，闻起来超香的，超多人排队，先买这个试试看，好饿。有好吃的吗？这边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是台北人。啊，是啊，我也是啊。拜拜拜拜拜拜。来的啦，太好吃哎！还是没有那个硬。哎，它里面肉还有肉汁哎，蛮好吃的。我还喝那个肉条的，嗯，哎，它这个排骨酥很厉害哎，它不仅是外皮酥脆，酥脆的同时里面还保持了肉汁，哇！台南夜市怎么这么厉害？好吃，嗯，另外我点一百排骨酥，我等一下来试一下这个排骨酥，嗯，哎，它排骨酥更多汁哎，好吃哎。来点一下这个麻辣鱼蛋跟鸭血，很多观众有那个 Instagram 告诉我，他们说这边的那个什么麻辣鱼蛋一定要试试看，点一下。来啊，试一下这个什么麻辣鱼蛋跟鸭血啊，有没有厉害啊？好烫哦，好入味哦，它鱼蛋弹牙以外特别入味。首先香港人很爱吃鱼蛋的，但是香港那种鱼蛋是咖喱鱼蛋，然后上面淋一层很多味道的酱，然后但是它这个是咬进去之后，它好像那个酱汁啊已经吸进去那个鱼蛋里面，所以吃起来那感觉是，本来咬下去我本来以为没什么味道，但是咬开哇，那个味道可以啊。然后这一份70块，然后只有3颗鱼蛋，然后鸭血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块鸭血。再来试一下它的鸭血，我感觉鸭血也感觉挺好的，它不会很容易烂掉的感觉，我就蛮喜欢的。哎，烂掉了。但是啊，不能吃辣的人不要点太辣，我连点小辣都觉得有点辣。台南人是不是很能吃辣？很厉害耶，我点小辣都觉得辣。哦，还不错。哎，这很香哎，整个沙茶的味道都飘出来了。但是我合理怀疑这个沙茶的味道跟这个玉米的味道不太搭。它软软的呢，然后脆，就有点像是那种那个玉米变成那种口香糖那种口感，你知道吗？它是软的，但它很坚硬，你懂意思吗？它是软而硬，混合在一起那口感就不容易咬得烂，我觉得还好。而且我老实说，那个沙茶味道跟玉米不是很搭。我觉得没有很大，你给我负责这个。哇，咁靓仔！哎，谢谢老板。哎，跟这边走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哇，随便挑啊，哇，好啊，一个就够了，生意难做哈。这个好，这个好吃啊，好吃。好，那就那个。好，就这个，来验一下。哎，耶，好吃，谢谢老板。哎，不会，我夹进这个袋子就好了。好，谢谢老板，谢谢，感谢，感谢，感谢。哎，贪小便宜，哎耶。嗯，好吃，嗯，好吃，可以吗？可以吗 ？OK OK， 好 OK 啦 OK 啦哈。我太开心了。哎，你好你好你好，哎，我有
那自己注意，大粉丝送你。OK，OK 啊 ，OK。哪个好吃都来一份。全部都来一份吗？哦，真的，好了，全部都来一份。酸菜不用钱哈。对。哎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辣椒要钱吗？不用钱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开玩笑的，一点就好。来试一下这鸡腿肉啊，卖相特别好哈。哎，秀秀，很厚实呢，这一整串这样长这样才45哎，还蛮好吃的，我觉得。它就是微微的辣，然后够咸。嗯，它又蛮嫩的，蛮好吃的，我觉得。这个可以单挑50万，50万，100，好，100万，一局100万，500块敢不敢？我是打哪一边啊？两排。哦，是2-2的两排这样啊。对。哦，那我打2啊，对吧？不要靠近人间。它会动，不要靠近眼睛。哎，子弹了啦！放火记录吗？他有几发、啊？好像10发吧。他10发都打满哦。啊。我打呢，太重，太重。哦，前面 miss 掉一发，哎，要打满哦，要打满才有一只啊。哦，没有了，没打满嘞，没有啊。满板就没有啊。哦，那欠我500。好，行，欠我500。那我平手，那、啊、我赢了，我打9个哎、欸，啊，东西奖品一样啊，赖皮啊、哦，赖皮啊、哦，哎，试一下刚刚那个卤味啊，这个是那个 IG 上面的粉丝说这一间不错吃，来试一下，但它是那种冷的卤味，不是热的，嗯，哦，它东西蛮入味的，嗯，嗯，加吗？还不错，哎，卤味要吃热的比较好吃，但是它这个冷的卤味来说。已经很厉害了，因为它东西很入味，而且很便宜。我买这两大袋，230块还可以。剩下这猪血糕啊，经过花园夜市的朋友可以买一下，这个还不错，木薯卤味还可以，不错不错。来，再来排一下这个葱油饼。然后我刚刚在外面经过的时候，这家超多人排的，而且我刚刚偷听到后面在说，他说那个芥末很爽，来试一下芥末口味的。哎，来啊！这个葱油饼，很多人排队啊。先试一下它的那个芥末的，这个看起来应该是芥末的，它应该没有下错吧？嗯，哦，这芥末的有点重口味，芥末的好咸，超咸。试一下原味的。它的那个葱油饼，我觉得煎的很棒，就是它的薄度啊，那个油分都很足，但是。那个芥末的那个味道不是我喜欢的，因为太咸了，然后原味就没有什么味道那种感觉，就是葱油饼。我觉得煎的不错，但是我觉得应该有更好吃的口味在里面，我没有挑到。有吃过我们家的发热吗？没有哎、欸。没有，没关系。那综合好了，综合的。我们是加甘草汁的，是甘草发热，主要是它是没有糖精、没有色素跟化学香料，很新的哦。它可以试吃哦？可以啊。太扯了吧？试吃不用钱呢。它可以一直试吃吗？但是啊，没有就没粉的味道哎，厉害呢。来来一份，老板。你们是住在哪里啊？台北吗？啊，对啊，刚从那个武汉回来。真的？你确定吗？开玩笑，本身我也是怕死。哎，感谢你哦。谢谢。哎，谢谢。拜拜。哎呀，吃饱了，今天哇。大开眼界，我没有想到啊，这个台南的那个食物啊，特别是夜市，我感觉有比台北的夜市更要厉害一些哦。我觉得不止一些，特别是那个价格的部分，我觉得非常公道哈，非常合理，而且东西好吃，搞得我以后退休都想要来台南住了。感谢大家收看这一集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哈，记得追踪我的频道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